是的，大半夜的来无妄坡干什么？这里可没你想象的那么安全。跟我来吧，我是往生堂的堂主胡桃，可以送你一程。啊，是送你下山，不是送你往生的意思了。嗯，为什么引路人是蝴蝶？你看，蝴蝶也姓胡，胡桃也姓胡，对吧？很有缘分的。虽然那位什么事都知道的钟离先生对这件事有一套完全不同的学术解释。好了，就快到安全的地方了，下次可别在危险的地方乱跑了。当然如果你特别喜欢冒险，我也是很欢迎的，因为冒险家都是往生堂的优质客户嘛，还有优惠券可以领哦。对了，你有旅伴吗？最近我们在做活动，第二位半价。